我絕不會讓大偉知道的。一旦拍了照片，讓帥明亮離開之後，我就將照片毀屍滅跡。滾！可風，可風，你就忍心讓我嫁給一個做廚子的詩人嗎？他白天給我做飯，晚上給我作詩，你說我這一輩子就給毀了，你忍心嗎？可風，我求你了，你一定要幫我，我求你了。雷闪闪，我恨你。在这儿，你不要开点，手拿开，委屈点，委屈点。别碰我，喝多了，我简直看錯人了，我還以為你是個正人君子呢，差點被你的細心蒙蔽了。不是我，珊珊，我做錯什麼了？我做錯什麼了？你自己看看，你都幹的什麼事兒啊？宁可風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不是這不可能，這不可能，照片在這擺着呢，你說不可能，你還想抵賴啊？帥明亮，我正式的告訴你，咱倆的城市走婚到此終止，以後你再也不要來找我了。不是这 PS 的吧？我 PS 就我叫人品，人证物证全在，我怎么 PS 啊？不对，雷闪闪，我打从18岁就認識着你，你有幾把刷子，我能不知道嗎？你給我說實話。這事兒能開玩笑嗎？帥明亮要是留下來了，我尷尬，你尷尬，可風更尷尬。我不管，我這餐廳又不能沒有廚師啊！我，那你再給我找一個。廚師我上哪兒找去啊？不過我得告訴你個好消息，過2天我們馬場要來一個搞奢侈品的，據說是個老外，又高又帥又有錢，絕對是你的菜。火機給我。